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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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你老公很会唱歌，我在 YouTube 大家都看有看到了，哎，有，我也有听到你的，哦，谢谢，谢谢。真的，好幸福啊！你呀，哪有？你现在跟我们一堆同学在一起。这个另外那十年呢，就在哪？不见了，不见了，不见了。他是谢德勋，那我跟阿彩，欸，这有人吗？没有，啊，德勋这边也没人，我跟嘉华，两个人，两个，好，嗨，你要不来？哎，有人在啊，没有，从家里开车来的。每个人都会入境哦。没有，有你吗？啊，金针。有。有啊。嗨。没有，都不用，没有介绍费，他就是代理他跟房东之间，他手底下有两个。
耶、yeah, ，来看一下这边，阿乔，阿乔看一下这边。对对对，录影。啊，等一下，我要拍照的方式来拍一张。以前的学生哦，如果上课啊，他学长家要来，他没在盖布吗？因为片段的话不知道在讲什么了，没关系。他学长家要来，他就问他学长，学长你几点要来？七点半，他就会到校门口等他。然后等他以后就问学长你吃饭了吗？他学长还没。那学长你要吃什么？他就这样问，然后之后呢，他说学长要来，他就给他。学长也说他吃饱了，他喝点什么，他就知道他学长要喝什么、吃什么、哪一个什么，他都给他安排好。而且每一次要来，一定到校门口去接。他也不知道他这样。要你儿子学着点，不是只有读书而已。会是他的，会是他的员工，他也不晓得。只是说他做到这一步，你就觉得说，哦，这种花，太棒了。嗨，你好，我是阿乔的老公，阿乔的老公，是你好，你慢慢点啊，要我来中的你这么难得，对呀，你你家今天有没人陪啊？对不对？他不用你做的，他不用你做的，不用做姐妹了。你没没来我定了，你没没来大饼你好，我是阿乔的老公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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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你就会被拍到我们同学会里面了哈，赶快化妆漂亮一点哈。来看我，看我。好，你截好。我呢？啊，你自己断线了。
个男性的太严了吧？我无所不在，所以才能以后拍起来做纪念。对对对。你之后看那个看柯先生给我们的影片，你就知道了。对对对，以后就可以看影片，懂吗？谢谢谢谢，让我觉得我的同学会没学习。对对。他说这样子，哎，录以为证啊，好不好？我再讲一次，阿飞说哦，这支麦克风声音太小声了，我们都听不到。他是下一届的主办人。现在叫他办，那就装瞎了。他说他没听到，对，没关系，我在私下跟他讲。OK。对，录影。拍我吗？对，录我。过来，走过就好了。走过，路过不要错过。哎，必留下痕迹。耶！快点！
你们两个说好了。好。很热呢，外面很热呢。没有，是我们这里。它下面没有，没有那个料，就是用上好像。啊，你说那边啊？对啊，对啊。我们那个情况有效益的。要。你们要，去逛吗？拍照啊。好，拍照。Thank you.